近年来，中国和巴基斯坦一直在民用核能的领域开展合作。那么，有关的合作完全是用于和平的目的，而且呢，也完全符合两国各自承担的国际义务，并且呢，也接受了国际原子能机构的保障和监督。欢迎您好，中新社。中巴两国在能源领域的合作。为帮助巴基斯坦缓解国内能源和电力的这个短缺问题，发挥了力所能及的积极作用。那么，这个呢，我相信是符合巴基斯坦人民的利益的。